山托的台风来势汹汹，一早在合欢山就刮起强风，民众的机车被硬声吹倒，要走出去都已经有点站不稳。在台十四甲线松觉楼五岭一带，雨还没下，但风势相当强。早上七点左右，已经测到13级以上的强阵风，令当地居民最担心的是自己的农作物受到破坏。所以上一次台米也有造成田交的损失。有，因为这真的是上次的说，那个雨水太多啊，就是它都会一直干枯啊。受损啊。台风来之前还有时间，农民将成熟的甜椒赶紧采收下来，在仁爱乡当地还有种植高山青椒、番茄、节瓜、高丽菜等农作物。早上农民们提早上工采收，通通装箱入库。农会员工大家合力将一箱箱的蔬菜堆上木栈板，这些通通都是农民的心血，还没来得及运下山，至少先放进仓库保护好，避免风雨一来通通被吹毁。防台准备、遮阳伞、桌椅全部撤到卖店里。另外在亲近农场，员工也兵分多路，全面进行防台作业。只要是会被吹走的统统撤离，另外可移动的也都先放倒，农场内经典的大风车也绑绳固定，使用绳索将大风车的叶片固定。前进农场因为幅员辽阔，每次台风来受灾也会相当严重，农场内严阵以待。这回山陀的台风袭台，预估在2号登陆南台湾后，使急暴风圈可能会扫过南投县南部山区，带来狂风暴雨，尤其在仁爱、信义两大乡镇可能会有多处土石流灾情，民众除了做好防台措施，台风来袭也减少外出，避免意外发生。东讯陈立贤、魏宏清在南投采访报道。放球魂，舌长争霸看东森。